服侍弟兄，若未来受了恩主所托，及高门殿连续如是布施，结福无量，敬明为重，不如道下必业成佛。何况释凡专门之报，是故弟兄普度众生，同无是合。服侍弟兄，未来圣教若善男子、善女人无菩萨众，尽消善根，莫发三明天路，思想彼不可为路。福处地藏，未来圣教若有善男子、善女人无佛形象、菩萨形象、辟支佛形象、专门王形象，布施众生必无量福。上来人天修行念佛，若能回向佛界，是念佛意不可为度。佛处地藏，未来世中若有善男子、善女人，有大乘经典，亦听闻一句一句，发愿众生赞叹究竟，布施众生，是念佛大福报，无量无边。若能回向佛界，依佛不可为度。佛处地藏，若未来世中有善男子、善女人，无佛下施大乘经典，心想布施众生，将彼赞叹，恭敬合掌。若无我者，得归还者，修报因力，得国不生，得更多年，动用不生。不是因为三十心中相为诸小王，但不自然相为为王，凡以善法教化诸小王。佛祖地藏，未来世中若有善男子、善女人，无不发愿所见善根，亦布施众生，亦修护他施，亦增益经典，乃至一摩、一顶、一沙、一地，如是善事，但能回向佛界，是因功业，亦善善中受上念佛。不但回向自家幻想，亦自心念业，如是之故，即三心受乐，下一必来报。是故地藏，布施因缘，依书如是。地神何法品第十一。汝是见了地神便不言，世尊，我将释来，将是顶礼无量菩萨摩诃萨，皆是大不可思议神通地位，功德众生，是地藏菩萨摩诃萨。故诸菩萨世观心中，世尊，是地藏菩萨有阳菩提如来因缘，如文殊普贤、观音、弥勒，亦化一切心缘度无量度，机缘尚有一劫，是地藏菩萨教化了多一切众生，所发世观一所，如千百亿金菩萨。世尊，我观未来的天灾众生，有所住处，有南方清洁之地，以土丘叠屋，自己堪舍，其中连宿位乃至金文等器，作地藏形象，受有玉玉，向你赞叹，是你付出积极十种利益，何等为心？一者土地供养，二者家庭平安，三者先王升天，四者天尊一心，五者师徒四义，六者无衰兵灾，七者气候不足，八者多转恶慢，九者出入神火，十者多无修因。世尊，未来世中，一天在众生，若有所住处方面，作如是
荣耀，今如是也。何必不言？世尊，未来世中有应世男子、世女人，有诸诸事，有诸经典，皆菩萨相。是人应转读经典，供养菩萨。我想念也以本心力，为何是人乃至水火盗贼大行小行，一切恶事悉皆消灭。不过见了地时，无大事业，诸行消灭，何故言无脱离，失望如何乃至错误刷招，丢马的鬼。立宝贝，将地有甘因如业，又上青龙地方菩萨的业之书，如是功德，结以神通，结千倍上本地行。若未来世中，必是能普贤如莲，供养菩萨，结转法世间，但以地方本愿经之书修行者，为本事业利用菩萨。不言一切灾害，亦不如一书，结文无义，何况念修？回答：汝读何时念过？亦有十观观相，诸天观相，又何时念？何况念是心念用何？皆有相对地藏影像，亦转化是本愿结果。自然必言出于苦海。正业很多，以是之故，即大用途。见闻离一定第十二，你是世尊将经文上号召千万亿大和尚功，所以的和尚功，大的和尚功，水和尚功，大水和尚功。若和尚功，大若和尚功，知和尚功，大知和尚功，清和尚功，大清和尚功，辟和尚功，大辟和尚功，空和尚功，大空和尚功，灭和尚功，大灭和尚功，金和尚功，大金和尚功，庆云和尚功，大庆云和尚功。千轮和光，大千轮和光，波轮和光，大波轮和光，烈轮和光，大轮和光，滑轮和光，大滑轮和光，强电和光，大强电和光，海轮和光，大海光，有顶上或有时顶和上光，一出二妙音。各自大众，天龙八部，人非人敌。天我今日到二天中，青龙赞叹地藏菩萨，有人天中二个经书，不书一书，超胜经书，正是地书，必然不退。阿妙多善妙三菩提书，说是故事，会中有一菩萨王萨。连观世音，上座莲体，阿弥合掌的不言。世尊，是地藏菩萨摩诃萨，无碍无依，怜悯罪过众生，无千万亿世界，化千万亿心，所有功德的不思议微尘之业。我闻世尊，无时空，无量诸佛，以求动因。赞叹地藏菩萨无名，尽诸过去、现在、未来诸佛，说以功德，犹不能尽。向者犹如世尊，何故大将得千勇地藏业经书，为观世尊为现在、未来一切众生，千勇地藏不思议书，连天龙八部将你一佛，不过观世音菩萨。如果三个世界有大因缘，若天若良，若男若女，若神若鬼，乃至若多罪苦众生，闻汝名者，见汝名者。
者，是乎众生有无上道，必不退转，上升天，无修无